当小新即将抵达电梯，突然发现敌人躲在石头后，2喷打出，他才反应过来，但为时已晚，他已经错过最佳的偷袭时机。刚击杀一位，他的队友就赶了过来，对方没有端枪，小新以为是粉丝，哪知刚准备开麦询问敌人，突然拿枪。敌人手持喷子，没有停止攻击的意思，情况不妙，小新赶忙往后撤。我猜你到底是不是粉丝啊？结果话音未落就被敌人打得倒地不起，这让小新以为对方是黑粉。可当敌人看到淘汰播报后，似乎意识到了自己击倒这位是人气爆棚的大主，是不是粉丝啊？我靠，是粉丝啊！我操！原来粉丝刚刚因不确定是小新才攻击小新，并非恶意，毕竟谁也不会想到在人山人海的游戏里撞车主播。而粉丝也是讲述自己误打小新的原因。没打呀，后面我不就走了吗？我没看到淘汰播报啊。没事，你还有自由器吗，新哥？待会儿去下面可能会被偷。自救器对于小新来说可是关键装备，因为这把又被四眼仔小叶成功狙击倒，而自救器每次在危急关头就自己一名。经常看小新撞车小叶的都知道，虽然2人一见面就干，但无论谁被击倒，另一方都不会秒补，而是将对方装备洗劫一空，然后赶出辐射。我操，完了呀，没有自救器了呀！就在小新为没有了自救器而苦恼时，一名同样撞车小新的粉丝赶来送自救器。有自救器吗？有自救器吗？哎，谢谢！哎呦，我操！谢谢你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此人在小新最需要自救器的时候来帮助小新，必须加他为好友。叫什么名字？你叫什么名字？谢谢，我待会一定要加你们俩好友，好吧？你们俩能不能帮我把小叶干了？2位都是自己的铁杆粉丝，愿意协助自己拿下小叶。哪知就在小新窥屏小叶时，却看到小叶正在偷看自己。小叶干了，我操！看到自己的暗杀计划被小叶发现，于是小新改变策略，安排2位粉丝进入辐射与小叶正面交锋。小叶在BOSS房，小叶正在看我们直播呢。小叶听到小新的计划后，也是迅速的寻找防守位置。随着电梯的上来，2位粉丝纷纷进去，接着就被送到了辐射刺杀小叶。拜，小心注意安全。注意安全！而不参与战斗的小新便打开小叶直播观战。来点了小叶你快跑！而早已知道小新阴谋的小叶自然不会坐以待毙。只见小叶占据房顶掐雷等候，随着2位粉丝露出视野，小叶果断丢出手中的瞬爆雷，没想到竟然炸倒了1位粉丝。我操！拆就怎么地？我操！快跑！还在冲锋的路上就被小叶从天而降的手雷炸得人仰马翻，这把另一位敌人吓得转头就跑。而青子在见状后也是决定自己亲自出手。与此同时，小叶也正在使用大狙追击粉丝，可粉丝也不是吃素的，反手一梭子向小叶射去。漂亮！眼看粉丝再次朝着小叶这边推进，还没有意识到事情严重性的小叶还想试图用手雷解决掉。偷直播呢，哥们儿！我操！不死你，哥们儿！来，小叶要死了，你觉得小叶能不能打过？小叶跟四眼仔肯定打不过呀，打不过是不是？我操！看到小叶已经被打趴在地，小新赶忙起身快速奔去，而倒地的小叶为了活命也是向粉丝认错。我靠！我的雷没炸死！别打我，错了。转眼小新就来到了现场，粉丝见到小新赶来，直接把小叶交给小新处理。小新见到粉丝如此的有实力，果断让他同打手。你就作为我的保镖，知道吧？来，等他起来，来，先等他起来再说。待会儿你给我防着点。升级到保镖。此时小叶丢出自己的所有变卖物，唯独没有黑卡，立马要求他尽快丢取。护航小叶，把黑卡交出来！都已经到了死亡的边缘，还想试图私藏黑卡，看来依旧屡教不改。之前小叶击倒小新后，同样不给全部收走，有时就连枪械也被抢走。小新不收他枪，已经对他很仁慈了。等着，倒地的人就不要说话了啊！既然小叶交出了黑卡，小新自然不会继续为难他，但为了防止他在辐射区干扰自己，随即将他赶出了辐射。来，给我滚出去，快点的啊！你还丢雷炸我的队友是吧？好，你还丢雷炸我的队友是吧？哇！我错了。随后，小新将保镖安排到屋顶站岗，而自己去开箱刷为令。由于辐射的箱子都还保持着关闭状态，尚未开启，于是小新便进入了开箱阶段。就在小新来到这边，正准备开学，突然发现一位老六躲在石头。以后当老六千万不要带皮肤枪，不然就像这位老六被小新发现，敌人似乎没察觉到小新，难道是睡着了，或者是刷视频着迷了？持枪瞄着他，他抬头看看了，又装作没看见。一狙一喷打去，对方果然会动。什么意思啊？为什么趴在这？小新怀疑他故意躲在这里等小新上当，以为他是黑粉，不能留他在辐射，否则随时可能会被刺。恰好被赶出辐射的小叶没有撤离，于是小新便派他去暗杀小叶，测试他的忠诚度。你认识小叶吗？认识的话跳一下。认识是吧？我现在命令你啊，
带着你手上这把狗杂加你身上这把 AUG 去把小叶打了。我看一下小叶的位置在哪，我告诉你，你只要把他打了，我直接加你游戏好友，好吗？好的话跳一下。完成的好还会加他为好友。如果他没有去找小叶，说明他就是为了活命撒谎。蓝海湾，你知道蓝海湾在哪吗？知道的话跳一下。好，快去吧。看到粉丝扬长而去，小新立马转身继续开箱。就在此时，刚刚安排在屋顶的保镖却跑了过来。我在你后面，我在你后面。咋了？咋了？哦，给我变卖物是吧？行，原来是来送小新变卖物的。由此可见，此人绝对是自己的真爱粉。而刚才派出去猎杀小叶的那名粉丝却没有在小叶直播间发现他。我这小叶他妈的整半天怎么还在开这个箱子？兄弟们，那好肥呀！我靠！哎，不是那个人不敢去打他吗？啊，那个人不敢去打他吗？就在小新以为他被吓得不敢去之时，突然淘汰播报小叶击倒敌人，赶紧打开小叶直播查看，果然粉丝敢去。我操！来了！我操！可以看出粉丝也是挺有实力的，竟然把四眼仔打得仅剩一丝血。有实力不去钢枪，却当老六，让小新百思不得其解。自从上次使用苏尔南手枪击杀 BOSS 爆金，就一发不可收拾，以为还可以爆出罕见的金光，再把 BOSS 打得只留一丝血，果断引到合适的位置，一个大跳，果断开枪围猎，应声倒地。接着倒退而行，查看盒子是否真的爆金。与此同时，小叶又折返回来找小新报仇，可能是因为刚刚小新派去杀手干他要来报仇。完了，别！我操！看到小叶杀气腾腾，把自己强悍的保镖都给击杀，小新顿时感到情况不妙。果然，小新刚舔完爆成的盒子，下一秒就飞来一颗顺爆。说错了，我操！吓得小新赶紧跳到下面，然后一颗火封住路口。同时，小叶也预判小新丢雷。好在小新没有跑上去，差点就要倒地不起了。随后，小新在捡上686后躲到门楼查看小叶位置。在看到小叶暂时没有威胁后，决定多开几个箱子。结果刚开2个箱子，就听到小新走楼梯的脚步。虽然小新提前夹着位置，但还是被小叶闪身狙击中。丢火阻止小叶时，又挨了一喷，吓得小新火都丢歪了。再次丢火准备打药时，小叶直接手持燃烧瓶发起攻势。楼梯有火，只好大跳，结果又挨一喷子。哎呀！来到小仓还没打上药，就遭到小叶的燃烧瓶围攻。小叶，你他喵的给我滚呐！小叶！眼看小叶此次行动来势汹汹，丝毫不给小新留情面，小新只好先撤到安全地带补充气血。结果小叶一直紧跟其后，穷追猛打，前脚刚打满血，后脚再次被打残血。我靠！本想把小叶引到大仓应对，没想到随手丢出的一颗手雷竟然帮自己解决了小叶。此时小新还不知道手雷的倒计时就是小叶的死亡倒计时。随着手雷轰的一声，小叶瞬间被炸蒙圈。我操！揍他，老铁们！这个四眼！我操！我操！我是他的无语了，兄弟们，他都无语了。